是不信谁带妈妈请喝茶采一朵送给我别哭爸爸别哭这个是我刚出生的时候的小小燕儿看看这个这个是那个宝宝刚出生的时候的那个胎画这个是脐带那个脐带这个是我们就好好呵护了27年从今天开始这个交给你这地方交给你希望你今后好好的爱像我们一样爱爱他们